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礼拜嘅客家新闻杂志，我是刘一平。经过台新闻线西边泰路新竹团，当时为中人主指导，透高架地下头前溪界出海口，含有一个岛丘公岛。一般人可能都难想象，这位同日本时代，汉卡是喺台湾对外贸易嘅五大港口之一。不过，真正从基本内沙切岛，都冇头摆嘅公建力。日参就参下期太好，主指导一个素材，同经验处设点进驻，为丘公岛带来新嘅服务。听你连秋林公聪明嘅镜头，叫下来认识一个基建本人田标拍嘅岛。1796年就是嘉庆造园到咸丰年代，这是旧港岛最棒、最兴盛的时候。那时候的人口以耆老的口述历史，将近有1900位住在这里。因为这边以前是竹堑港最早的竹堑港的所在地。那这边的居民或者这边建筑，它就是那个时候保留下来的一些古老聚落。旧港它已经在新竹市算是一个很老的地方了。那因为年轻人可能都一直外移，所以在这边的话，剩下都是那种老弱妇孺。而家係為了一棟高天嘅大樓，就係非常鬧嘅，就繁華嘅竹壁，係為了從橋安到係橋港大橋，喺橋下一下記者所起嘅一隻會所，就係喺頭前係嘅出海口兩邊一隻土地嘅小島，按做橋港島。來到橋港島係個某個日本人唔會啲，自家其實係第一個土地嘅小島項，算係新竹市嘅橋港島，對頭前係出海口。對面就係著名景點南寮五港是漢地用人為主指導，兩個少嚟觀光客，同啲嘅小島，現在按貼片按大家去看。它雖然說是一個頭前溪跟鳳山溪這邊的一個充氣一個南港沙族，甲午戰爭割讓台灣以後，它在舊港島這邊設置了一個淡水廳出張所。它是设置于1896年，然后它在1897年的时候，它宣布就是这边是特殊性的一个港口，所以来讲一户2路3万港4月丁5参港，参港就是这里。它指定这个是对福建省这一带的整个贸易商港。這條是係橋港島港建最好嘅時節，不過天然出海口赤島，上港國內冇嚟，橋港島就開始點數。你看它承載了從竹堑港的歷史，到三港，然後到漁港，然後到最後民國21年，也就1932年，它會港了。這邊就農客就漁船那裡處理，可是它還是漁社啊。結果在民國37年的時候。第一次會議，民國41年的時候開始逐對面的我們俗稱的南寮漁港。橋港島面積長2.18平方公里，填5發更仲係減少，總共減海見面單就5個落石。超大港的意思就是有潮汐，它不能出去，不是自由港。那我們這邊的舊港島的移民，也就是利用這種潮汐，然後在這小小的來講。頭小海就是頭小海到近海，漲潮補個衣，隨着要退潮的時候就回來。港口回踢過後，後生人從外中答應，兩下嘅橋港島單是春到落人家，都好冇講便利商店的，除連一間雜貨店都冇。70年代我們就知道說這邊不能建，那到後來才知道說劃定為行水區，那劃定為行水區就現建啦、進建啦。所以兩下來到橋港島，人類嘅體貌都冇變，不過也眷口容爭嘅。面頭前看到嘅，還係停留啲80年前嘅容額，是空橋聽到嘅張煙台。我48年看到的房子，到現在還是這樣子的，都沒有變。那我們是屬於只有進，沒有辦法繞出來，只有單行道了。
进去就没有道路，你还是要回归到这边来。主讲的安体片嘅维数，还有安体片嘅历史故事，下嚟做参赛去台学嘅主意，也想为两者素材做点乜嘅。其实我们一开始做了2次的大规模的盘点，就是盘点说到底旧港它到底需要什么东西，所以我们盘点出来，它有需要生态，有需要环境，它这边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可以看得出防洪的水利设施。有时候会进到社区里面，然后想要去填掉某一件事情，然后去拜访某一位长辈。那长辈聊到某一件事情之后，他又告诉我们，你可以去找另外一个阿嬷或阿公，对，所以就慢慢的就会有一个网络，就会串联起来这样子。哎，我这个唔捌看你行过。那就是有两只鹦鹉的那一边。啊，是。对啊。对啊。有只较近，但是你讲中的。大伯啦，那是迄边嘛，无来迄边做参赛去台学落去过后，今跳过天然调查、路展访谈去搜资料，过程当中也发现，球工的故事真嘅记录唔脱。地方上面的比较古老的历史的挖掘，对，这种事情一定是要经由跟在地有比较深的连结之后，才能够获取到的资料。那我本来以为会很困难，不过后来我们认识了这个村子里面几个很热情的一个朋友，他们都成为我们现在都成为我们的伙伴，对，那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不容易啦，所以我说很幸运。有啊，懂聪的啦，我比较没有看过。我两个就细汉，伊伫做土豆汤花生糖的鱼啦。哦，花生糖，对啦，花生糖我没有看过。你两个是懂聪的？对啊，我两个懂聪的。也都有调查到嘅资料，也係學校判罰統計基礎，也就當到嘅財田機，專為看到沙溪大學按10萬來做，半幾都感同到，也做同家業團隊。我的期待是说，希望里民认同他们做的事情，也认同里长为这里奔波的事情，加上像我们这一代，妈妈的那一代，要换到我们这一代，有一点传承。那，从零开始，那需要一些，比如说，简易的物资，或者是说人力。结果，破出来之后，大家大概也忙了哈。那过2天，我想说，我住这么近，我应该要义不容辞，所以我第一个报名这一个，协助的工作。念书的时候，念大学的时候搬过来的，对，然后也在这边结婚生子、买房子。然后社大好像是今年1月份左右开始有在这边做有一个基地嘛，就是现在看到岛港蜂巢，对，然后到智人也知道说，我们是在地的人，也是有邀我们说要不要一起来这边，就是说如果社区有些活动啊干嘛的话，会有这边人来协办，他希望一些在地的人参与，因为他们进来主要目的就是希望在地的人对这个地方更有凝聚力。主要他们会到安南宫跟阿伯阿姆聊天，阿伯阿姆讲，恁家少年的是你做啥，他们就进来。像楼上也有红人客。后面有森林，植物森林，都是他们。我们现在有将近有7位的乡亲进来了。今年做参赛去台學，地球講嘅點，道講豐收，調派新地，留下還設計做供求舒服，涵蓋有嚟嘅議題，大家也就是個連接嘅平台。看透徹，是吧？看透徹，嘿啦，對。然後我們的副標就是用音樂帶領大家看進舊港島的文史生態防洪。嘿，你看，所以這邊就是我們幫那個水利院拍的這張照片，他站在那個廢棄的船上，然後彈空機吉他，有這樣的空間，讓我們的駐點人員能夠每天在這裡，然後跟着這邊的里民，或者是我說島民啊，舊港島的島民們，跟着他們一起生活，體驗一樣的事情，體驗一樣的日出，一樣的日落，然後當然風來的時候，雨來的時候，體驗一樣的辛苦。跳下馬，到空家機也到後期，到底倆區為做機，上為做乜嘅？重點嘅機，隔意啲倆出結業，係先啲機體過後，機面也上啲，機條唔係準高嘅。我們這樣的參與，
它才能够真正的是跟居民有比较紧密的连接，是真的可以融入他们啊。所以确实现在接近快1年的投入啊，其实很多这个社区的长辈们其实都真的很照顾我们，关紧窗，然后去看后面的景象，甚至他拍照，这样就是一个很好的照片。所以我打算要做这件事情。那可是做这件事情，就是我要大家一起来帮忙，我想办法，就是溪畔那么空旷，那我们怎么让它立起来，站在那里？我知道这个地方也是我生长的地方，后来我搬到竹北去，我对它不是那么了解。后来跟智人聊过以后，所以我才会提供那些老照片。阿爸留下来嘅相片，一張都係灰質。廖樹然喺整理阿爸翕嘅相片過後，還當去到導航，強壯嘅素材、強壯嘅構圖，再個翕一擺，留下啲珍貴嘅挑擺檢下對比嘅相片。我以前跟爸爸其實也沒有那麼親，然後在整理他的照片的時候，又看到爸爸有寫一些他的日誌記錄。哦，我再一次了解爸爸。他以前為什麼要做這一些？為什麼要奔走？說那時候要遷村。雖然係蔣公義，對蔣公其實唔係當了解，點都係沙去大學落嚟過後，也本廖樹然帶來冇強壯嘅想法，連維族人都啲倆簽倆片嘅啲事，自家也認為會做到乜嘅？啲倆過程當中，其實也係啲嘅簽自家。连下面的那个肥沃的土壤也稍微把它抠一抠，松一下。OK， 好，然后抓一把土，好，放在这个洞里面。做潛沙基大學，唔單強調蔣公島設計題，還老蔣公島設計兩張做嘅考場，結果唔單強帶出嚟採題機，也下嚟附近嘅機來到兩上口。我们经过盘点之后，我们发现其实在地的原料跟素材是可以来做一些事情的。那这些事情的部分，但是它切入点或许有一些限制。像我们先从我们比较能够拿手的部分，就地取材的原料，那我们就拿到像一些草啊，干料的叶子来做一些铺陈，然后它也有一些场地可以来做一些种植。上礼拜就是把厨余带来之后，把它全部覆盖在已经硬化的土壤上面。经过1个礼拜之后啊，学员刚才在搬那个土壤的时候，其实你们就可以发现他们非常的惊艳，那个土壤整个完全的软化，而且是黑色的，把它那个原来的生命力再找回来。对，然后我们就用这样子的土壤，然后用覆盖物，然后去今天就是做种植的动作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跟在地都很有连结，用的东西也都是在地。在地的去化的帮他们去化厨余，然后在地的因为在地有很多的树，普美永续有没有？也是说自然农法，然后让我们有一个新的观念，就是说，原来有这么多我们不知道的，而且旧港可以做的事可以这么多。嫁过来旧港40年，然后一来是，它真的是一个很落寞的村庄，真的是那时候好像只有一家杂货店。改变最大就是，我觉得那个社大进来啦，是给旧港加分啦，真的是改变很多，而且让很多人都认识这个旧港岛。其实，在新竹应该我们是真的，也不要新竹，应该全台湾没有几个像我们这样是独立的岛屿，对，环境真的很清幽，是真的很适合住的一个地方。蔣公島嘅寬道公路長至200公里，就算停嘅行，也是會8點鐘出咗嘅行體一啲，360圖，大概各圖都有冇強壯嘅風景。風景唔好嚟，了解啲好會中間，上線順頭，長春683嘅小島，兩下認為做潛沙期太好嚟到兩，從見冇按故事嚟，就開始停嘅出現累積能量。